各位弟兄姐妹们，这个主日我们庆祝基督圣体圣血节。本节日弥撒中的第一篇读经出自出谷记，内容叙述天主与以色列子民建立盟约。而在天主与以色列子民互许誓盟之前，梅瑟就将宰杀作为奉献全燔祭的牛犊的血分成两半，一半撒在祭坛上，用来象征天主的临在以及天主对我们罪过的赦免和对我们罪人的接纳，而另一半的血则是在立约之后撒在百姓身上，象征百姓们永远顺服天主与他们建立的盟约。透过这牛犊的血而为这盟约盖上永不反悔的印记，一如梅瑟所说的，这就是盟约的血，是上主根据他的这一切话和你们订立的盟约。在旧约时代，之所以用动物的血来作为立约的信物，因为血代表生命，所以天主和他的子民在西乃山建立了一个生命的盟约。就某种意义上来说，这盟约将促使人分享生命之源，也就是天主的生命，与天主的生命共融合一。然而要保持这共融合一的生命，彼此双方都需要忠实于所立的誓约，而人也要遵守及承行天主的旨意。不过这西乃盟约好像缺少一点效力，即使天主信守他与人订立的盟约，但人却不断地违背这盟约，所以才得由天主派遣先知们苦口婆心地劝勉责难，甚至威胁选民要悔改啊，要悔改啊。然而先知的话都说尽了，人的死性却依然固我问风不动。这些情况让我们看到西乃盟约好像是没有效力，为什么呢？因为按照新约圣经的解释，它是个外在的而非建立在人心中的盟约，它是取了动物的血所订立，只能使人得到肉身的洁净，却是改变不了人心的盟约。然而虽然如此，这旧约的牺牲和立约的血却是新约耶稣十字架的祭献和从他肋旁所倾流的血的预象。在今天的福音中，圣使马古就是向我们叙述耶稣如何建立那可以彻底更新我们生命的新盟约。当耶稣与门徒在晚餐厅吃逾越节晚餐的时候，他以一个令人惊奇的举动与我们订立了这新盟约，同时也宣告了这盟约将在他十字架的祭献中完成。福音就这样为我们叙述说，他拿起饼来祝福了，擘开递给他们说，你们拿去吃吧，这是我的身体。又拿起杯来祝谢了，递给他们，他们都从杯中喝了。耶稣对他们说，这是我的血，新约的血，愿大众请流出来的。各位弟兄姐妹，从这叙述我们可以知道，耶稣立新约的方式不再是如同旧约的司祭一般到牛棚抓一头牛犊，或是到羊站寻找一只羔羊当牺牲品，都不是。
他用的方式却是以他自己的生命的受难和死亡来转化成盟约的牺牲。这位彻底更新我们的生命而与我们订立的新盟约，使得一顿原是出卖耶稣或只是生离死别的晚餐，变成了一顿甘心自我牺牲的产宴，也使得悲剧式的生命陨落转化成满含生机的生命转得啊，同时也使得苦难转化成盼望的行动，更使得死亡转化成耶稣使命的完成。因此当我们提到耶稣的受难和死亡时，我们不说耶稣的生命被夺走了，而是说他主动交付了他的生命，是为了让我们获得生命。是的，就是因为耶稣的主动性以及他那眼所未见耳未听闻的慷慨举动，所以转化了整个事件的过程和纵向。的确就这事件本身来说，它的过程原是悲剧，它的纵向原是绝望。这个事件怎么看都是一场人类有史以来最丑陋的阴谋，怎么说这都是一个由人类所有的罪所构成的绝对暗黑的黑洞。这黑洞似乎就要把所有的善都吸光吃尽。然而罪及死亡的威胁虽然令人却步，令人胆战心寒，但这都无法阻碍耶稣向我们显示他生命的力量。耶稣在最后晚餐中把所有这些绝对黑暗的负面消极事件提前给予了一个绝对光明的正面积极意义，这些意义包括了恩赐、盟约和爱。耶稣以他的苦难和死亡来作为爱的恩赐、爱的礼物，而就是因为这爱我们爱到极点的爱情，才使得那原是代表失败、绝望和死亡的十字架转化为胜利、希望和生命的记号，并促成这新盟约的建立。耶稣在最后晚餐中并透过十字架祭献所行的这个转化，也不断地透过弥撒中饼酒转化成为基督的体血，而继续在每一次的感恩圣祭中施展并且实现。是啊，就在这与门徒的最后晚餐中，耶稣建立了新而神圣的盟约，而完成了古先知所预言的新约。本节日的读经二希伯来人书也为我们提供了进一步去了解这新盟约的信息，为明了耶稣在此所立的新约血盟，非与今天的希伯来书一起读不可。希伯来书的作者已经完全开悟明白耶稣的这整个事件对于新盟约所具有的意义，所以在将新旧两个盟约做了一番比较之后，希伯来人书的作者就直接宣称耶稣是做了新盟约的中保。透过这两个盟约的比较，让我们预意见到旧约牛犊牺牲的血的缺点和有限价值，但反过来说也越让我们看到也显示出新盟约
大司祭十字架祭献血的完美完善以及它无限的价值。九月大司祭与赎界节日进入属世界的圣殿，大司祭耶稣却是在升天之日进入了天上永恒的圣殿。旧约的大司祭带着牺牲的血经过圣所进入至圣所，耶稣却是经过那不是人所造的更大更齐全的帐幕，借着自己的血进入了天上的圣殿。旧约的大司祭由于祭品的不完善，应当每年重现，然而耶稣却是由于他祭献的永恒及无限价值，因此一次而永远的完成了。一次奉献就是永远奉献的，一次进入就是永远进入了天上的圣殿。他救赎的功劳永远成为我们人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救恩保障。因此希伯来书就这样说着，如果公山羊和牛犊的血以及母羊的灰烬撒在那些受玷污的人身上，尚且可以净化他们，使他们得到肉身的洁净，何况基督的血呢？他借着永生的神已把自己毫无瑕疵地奉献给天主，他的血岂不更能洁净我们的良心，除去死亡的行为，使我们侍奉生活的天主吗？弟兄姐妹们，耶稣的血之所以具有如此大的效能，因为就如教父厄培法尼他所参悟到的，他说啊，因为耶稣是牺牲也是祭献，耶稣是司祭也是祭坛，耶稣是天主也是人，耶稣是君王也是大司祭，他是羔羊，为我们在各方面成了一切，未能在一切光景中赐给我们生命。说得真好啊，真是大哉思言啊。而面对这借着耶稣的祭献在一切光景中赐给我们生命的西门约，门徒们的反应又是如何？他们接受了吗？他们接不接受？今天的福音这样说，耶稣拿起杯来祝谢了，递给他们，他们都从杯中喝了，他们都从杯中喝了。这句话让我们想起了稍早当宰伯德的两个儿子，也就是雅各伯和若望，走到耶稣跟前，要求耶稣允许他们在他的光荣中，一个坐在他的右边，一个坐在他左边的时候，耶稣对这对兄弟的要求所做的回应是，你们不知道你们所求的是什么，你们能饮我的杯吗？事实上当若望和雅各伯在说是说愿意的时候，他们一点都不知道自己究竟在说些什么。他们虽然跟随耶稣快三年了，但他们还是几乎完全不知道耶稣是谁。就如如云神父在他的《你们能饮这杯吗》这本书当中所说的，他们没有把他当成一个将要被出卖凌虐而死在十字架上的领袖，他们也没有想到
他们自己的生命会是以无数漫长的旅行、严酷的迫害、遭轻视而心力交瘁，以及殉教为基调的。他们第一个轻易的事，后面得跟着许多困难的事，直到他们的悲绝完全喝干了为止。因此，弟兄姐妹们，尽管他们的认知错误，但他们还是被耶稣深深的触动，深深的吸引。在耶稣身上，他们经验到了全新的事，超越他们一切所能想象得到的事。在与耶稣一起传扬天国的旅途中，他们才渐渐明白他们在向什么说事。他们听见耶稣说要当仆人，而不要当主人，又说要做末位，而不要做首位，又说什么要牺牲自己的生命，而不要操控别人的生命。每一次他们听到这些话，每一次他们都得再一次决定，继续跟随他还是离开他。从晚餐的叙述中，我们听到，我们也看到，他们都从杯中喝了。是啊，弟兄姐妹们，他们继续选择跟随耶稣，并直到他们的悲绝完全喝干了为止。这些在晚餐桌与耶稣同桌共饮的门徒们，他们在生活中选择真实地参与耶稣的自我给予，同时他们有份于耶稣的苦难。我们呢，弟兄姐妹们，我们呢，我们也都是同门徒们一起围绕着主的餐桌的人。耶稣也同样邀请我们同他一起和我们握着并举起的这个杯诀。他也问我们，你能饮我饮的诀吗？然而在耶稣的这项邀请中，他也明确地对我们这样说，坐在右边或左边不是我可以给的。换句话说，耶稣的邀请不附带任何满足我们对世俗想望的那个条件。耶稣不给我们条件的，而这对我们是否饮这杯诀的信德和意愿，肯定会构成非常大的挑战。因为它直接挑战了我们人凡事都要精打细算，凡事都要求要划算，凡事都要有一个期待的这样的人性。它跟我们凡事总想要事先掌握、事先确知的天性直接硬碰硬的杠上。然而耶稣的这项邀请却是要把我们自己所构筑的安全设施一一拆除，并要求我们对他绝对彻底的信赖，在完全的信赖中与他同饮他的诀，饮尽他那以永恒的爱所发酵并以无尽的慈悲所酿造而成的美酒佳酿。如此，我们的生活将成为主的餐桌，形成他的祭台，而我们的生命也将成为基督在永恒中奉献的祭品。
你能饮我饮的觉吗？弟兄姐妹们，慎重地想一想，你要如何回应耶稣的邀请？阿们。